二十七日，望湖楼醉书。宋代，苏轼。黑云翻墨，未遮山，白雨跳珠，乱入船。点滴风来，忽吹散，望湖楼下，水如天。译文：翻滚的乌云像泼洒的墨汁，还没有完全遮住天空，白花花的雨点似珍珠乱蹦乱跳窜上船。忽然间卷地而来的狂风吹散了满天的乌云，而那风雨后，望湖楼下的西湖波光粼粼，水天一片。